OK， 这里还开始换电瓶，100安的，用了3、4个月，不行了，直接给它换大的，200安的驻车空调专用的，给它换上。这个带的时间也久啊，这个等于是这2个的1倍了，超出1倍，那是400安，这个才200安，2个加起来，给它固定好就可以了。这里还有大车刚到手的2手车，装了个前后双路，嘎嘎轻嘛，前面还没开关住嘞。多媒体的安装完毕，还装了个尾板遥控器。给这凯友装的也是这种双键激发的，来我这基本都是装双键激发的，除非凯友要求装单键的，我们才会装单键的。单键我也有，单键就是下凡按1个键就 OK 了，那个不要简单一点，就怕不小心碰住，在装货的时候，因为装货的时候不小心碰住这个板上有重量，按着点一下，人货全部都会翻下来，所以说我们基本是默认安装双键的。安装完毕了，这来凯友重汽 G5S 的，装斯堪尼亚喇叭，装好了在顶上。大家试一下喇叭，让凯友上车上按一下喇叭试一下。OK， 又忙起来堵起来，这几个凯友是不是商量着来的？一下来了5台车，3台、4台、5台车，你看，整的满满当当的，抓紧干，都是小活，还没注意看呢。这里还有1台呢，6台。这个小货已经搞定了，这个卡友打个黄油，那个卡友再打个黄油，就可以撤3台车了。已经走了2个卡友，这是第3个喇叭打黄油，然后喇叭安装完毕了，试一下，电的、气的 ，OK 了。这个卡友就是一边2个边灯，打个黄油，然后搞了个尿素箱的那个盖子。这个卡友装记录仪，现在要给他安排，该轮到他了。好了，这几台车全部搞定，那一台搞定，这一台搞定，这一台搞定，那一台也搞定，还走了几台。这一台最后这一台是装前后双路，就看一下这一台就 OK 了。前后双路多媒体，显示前路，显示后路，显示主页面。OK， 显示大屏的，这样可以连蓝牙听歌的，还可以插 U 盘，这里可以一个 U 盘接口，视频也可以播放，搞定。